大家好，我现在所在的位置是在印度的瓦拉纳西啊。前天在恒河喝了一杯恒河水之后啊，在床上躺了2天啊，属实是太难受了，上吐下泻打标枪啊。但是我们带过来的方便面已经全部吃完了啊，只能吃印度美食了。我觉得我恒河水都喝了之后啊，印度美食对我来说也是轻松拿捏了啊。现在我们在印度的街头，准备去吃点印度的美食，填饱一下肚子啊。然后到这个地方 ，Hello， 又看到了印度的小粪球啊，还有他们的这个饭啊，咖喱，巴利加的啊，巴利加。OK， 这个是他们的巴利加的啊，这个是他们的小粪球啊，1/2鸡啊，这个 OK， 这个one。OK， 现在来点这个啊，对，然后这个粪鸡啊，我觉得我可以轻松拿捏了啊。粪鸡啊，这个yes， 我没打理。哎，还是要很大的心理准备，兄弟们啊。OK。Yes。good。叶子，干净卫生，兄弟们，干净卫生啊！咱们再来尝试一下这个啊，这个。Yes， ये खाने का？哎，我受不了了，这个，放到了，这个给你吃，来尝试一下，小粪球。खाइए ठीक है टेस्टी है अरे खाइए 干就完事了。这个就是他们的灵魂之汁啊，看到没有？灵魂之汁，这个对，孟加。哦 ，yes， 这个 ，hello boss， 这个one， 这个 yes， 塔利达，吃就完事了。哎呀，这个 ，OK， no， 这是什么玩意儿 ？OK， 哎呀，跳了，放的好。OK， तो गई जाएगा 这是 OK。 Yes， खाने का。然后又来了一杯灵魂美食啊，就是这个东西啊，泡澡搞了半天都还没有吃下去啊，吃就完事了，一眼一闭，眼睛一闭一睁腿就吃了。我吃不了。加油，我相信你可以，那你吃这个。可以。उसको डिब्बा में रखने का，就उठाना और इसे खाना。就拿了 ，OK， 现在开始吃这个啊，来。吃。拿货。मीठा दी 他给你，他加一杯灵魂鸡鸡啊，加了点灵魂鸡鸡啊。啊，再加个小粪球。哦，对，蒸小粪球吃。老板。खाने का इसको खाने का ठीक है 不的。啊，你现在不给力呀！我恒河水都喝了，让我来吃了。现在我请 yes， 我请老板吃一个小粪球啊，请老板吃一个小粪球。我看他给你吃，给你吃。你看这老板自己都跑这么远，兄弟们，跑到那里去了。那给你吃。哎，那给你吃，请你吃。啊，老板自己不吃啊，他旁边的人吃的啊，老板自己都不敢吃啊。OK， 现在我们准备尝试一下这个啊。还硬要我吃。没来硬。啊，还要搅拌均匀啊。现在他喂他啊，3个喂我老婆吃啊。他们都笑了啊。这水是他们喝过的。兄弟们，我来挑战一下啊！哎 ，Hello， 喂我吃一点，喂我吃。来，3个先。
兄弟们，这个东西我是实在是咽不下去啊！小粪球，我现在已经完全可以胜任了啊！哎呀，兄弟们，咱们再去试一下别的美食吧。No, no, no, no. OK, how much, boss? How much? 我给他了。对吧？OK, very good, good. 这个老板啊，还有这个特别好啊！刚刚请他吃了一个小粪球啊，他特别的喜欢我啊，还给我拍照啊。OK， 来，这个再给你。OK，nice to meet you，nice to meet you，goodbye，拜。这是我到印度见过最好的人了，真的，他的对我特别友善啊。但是小粪球我现在已经完全可以胜任了啊！咱们再去看看别的美食，能不能咽得下去啊？因为印度啊白天特别的炎热啊，今天外面的气温46度啊，差不多啊，导致他们白天街上就没有什么人。看，晚上的话这条街上人都挤不通啊，这条街上全是卖美食的啊，还有很多卖水果的。现在太渴了啊，到这里喝一杯这个也不知道是什么水啊，万。不知道是用什么东西熬制的啊，看起来好像。我来舀。你不要你舀，看起来特别的粘稠啊，应该是干净卫生啊。OK。How much？给大家看一看啊，好像很黏的，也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啊。啊，这个还可以，还能接受啊。啊，干净卫生，兄弟们，啊，真解渴呀！我只要来到这个图卢车这里啊，就成了最抢手的人物了啊！因为他们知道，他们在本地人是赚不到钱的，只有在外国人才能挣到钱啊。在本地的话，可能50块钱，在我们的话，它就是500。好嘛？能不看啊？能不看？好，哎呀，妈的美女，चलो आइए 400 yes 400 400 OK let's go oh yes yes one but no new one 做别人啊，做本地人的话应该就50块钱，然后在我们的话，他就要收400啊。所以说我们成了他们最抢手的猎物啊！只要我们到这个出租车的人群中一来，就会有一群的人过来啊，跟我们问我们去哪里啊，然后说这说那啊。现在我们开始准备去恒河边上啊，再去看一看啊，看看恒河里面有没有人钓鱼，然后再看一看恒河有没有美食啊。我花了400块钱啊，他刚刚还想别人拼车啊，被我果断的拒绝了啊。No no no OK no two people no。花了400块钱包的车啊，然后他刚刚还在路上接别的客人啊。我坐不下了也坐不下了呀。这印度人实在是太坏了啊！明明说的是400啊，400的，他现在还要500，给他400。到这里的话，其实本地人的话，其实100块钱都不要啊。明明给他400，他还要500，真的是都无语了。400的，来的时候就说了400的，一直 OK。400的。来的时候就说了，只要400块钱，他一直要500，一直纠缠不放啊！我要准备坐他车回去的。哎，这太坏了！这下面就是印度的母亲河恒河啊，这下面还有很多人在钓鱼啊，就在水里面钓鱼的。等一下下去看一看啊。这里还有好多本地人呐，到这里钓鱼啊，因为天气太炎热了啊，他们就直接到河里面钓的鱼。看，他们这个钓竿就是用的一个随便的一个竹竿啊，然后也不知道用什么钓的，哎，钓到鱼了，哇！看，这个就是恒河里面的鱼啊，刚刚这个大哥钓到了，你们看，这有点像鲫鱼啊 ，good。我也不知道他们用什么钓的，就是用这个竹竿，你们看，上面也不知道上饵没有啊，就是这么钓的鱼，
刚好一过来他就钓到鱼了啊，给我炫耀。很多人都在里面钓鱼啊，这个还是很脏的，这个恒河啊，这个应该是一个大师啊，他给他们身上浇这个恒河水啊，来洗涤自己的心灵啊，看。OK， 还要给我也浇一点啊。OK， 3K 哟，3K 哟，3K 哟。还是特别的好啊！刚到这里坐3轮车啊，看到外国人来的，他们把他们本地人赶下来了，让我坐啊，因为他知道我好窄，知道吧？哎呀，这3个是真的奇葩呀！他车子开一半没油了呀，车子没有油了，不是坏了，车上面油灯没有油了，亮红灯了，直接油灯开始闪了，没有油了。你说这真的是奇葩呀，兄弟姐妹！你是搞出租车的，带我开了几公里，车子没有油了呀！现在车子叫不了了，停在路边了。完了，这下。1 minute。OK， 车子没油了，现在开始在这里检查油箱。我真的是佩服印度人脑洞，兄弟们！你说一个搞出租车的。明明车子没有油了，他不去加油，他还接客。他刚刚搞了半天了，车子也摇了半天啊，是完全没有油了啊，一丁点油都没有了，打都打不着火了。哎呀，我真的是服了啊！那个车没有油了啊，他给我们换了这样一辆车，然后刚刚其实没走多远啊，还有一半的距离，还不止啊。然后呢，他就给了他100块钱，那个人得了300啊。现在开始，你看这个车不会没油了啊！兄弟们，一觉起来天塌了啊！我刚刚那个换了3轮车之后，我很困，我上车我就睡着了啊。交接的时候，他明明说他知道地方啊，然后我一觉起来睡了1个小时啊。我导航一看，发现我离酒店本来只有3公里的，现在剩30多公里了啊！我真的是天都崩了呀！然后他也不叫我起床，他明明不知道地方，他就顺着路一直开啊！我现在都不知道把我带到哪个地方来了啊！我真的是崩溃了呀！然后我跟他说错了，他也听不懂话啊！然后他就要我下车了。哎呀，这印度人的脑洞真的是太奇葩了，我真的顶不住了。4公里的路到酒店，还给我开成30多公里。唉，好了，兄弟们，今天的视频差不多就到这里了啊。然后现在我们在这地方买个西瓜吃一下，你看他们秤砣不够了，就用这个石头代替的啊，看，用这个石头代替的秤砣，还是这么过的秤啊，你看。然后我们应该明后天啊，就这2天，我们就要去号称啊，印度号称比上海强10倍的地方啊，孟买了。然后希望大家给我们点个关注，给这个视频点个赞，给大家拍最真实的印度啊！谢谢你们了，记得点个赞哟，谢谢。